哦，你在这儿呢。你想知道明轩是会救你，还是救我吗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董事长，我们本月主要业务收入实现营收超145亿，同比增长超20%。董事长，有您外孙女的消息了，就在您的老家京都，立刻赶往京都。可是那会怎么办？老头子，我在世界上就这一位亲人了，还有谁比他更重要啊？干杯！哎，不是给你的，是给他的。但是你会心疼人。我和安明轩就要结婚了，我该怎么告诉他我不是聋哑人？君哥，累了吗？我有一件事要告诉你，很重要。明轩，看样子你搞纯爱呀、不过，你真的打算和一个聋哑人结婚啊？青春很好，这5年来，我崩溃了无数次。他在我身边陪伴我，支持我，我很感激他，也很爱他。可是，他是先天性聋哑，治不好的那种。安明轩，金圈世家的骄子，偏偏遭遇车祸成了聋哑人。为了让他好好活着，我告诉他，我可是先天性聋哑，没法医治。你没我惨。跟他在一起交流就必须打手语，这让我时时刻刻都向你走近。说真的，还挺难受的。他是先天性聋哑，还挺难受。虽然我现在已经恢复好了，但是安家在圈子里，毕竟还是有头有脸的人。要是让人知道我娶了个聋哑人老婆，商场里那些老狐狸，指不定要怎么笑我。所以你并不打算娶她？我会娶她，她陪了我整整5年。没想到5年陪伴，居然成了他最重的负担。我累了。这次聚会来的都是我的朋友，你突然跑掉，真的让我很为难。算了，你冷静冷静，我忙完再来找你。刚刚找了很久都找不到你，我以为你不要我了。清晨，后天有个晚会，你陪我一起去呗。明轩，你听说了吗？南城首富谢老爷子回京都了，好像是找到了失散多年的外孙女儿。这谢老爷子就这一个亲人，怕是日后谢家万贯的财产都是谢家大小姐的。唉，真让人羡慕。听我妈说，她还想撮合我们2个，好让我攀上谢家这棵大树。妍妍，我到了。好一对金童玉女。你怎么来了？安总，我听说你的未婚妻好像是个哑巴呀。哦，和你之前一样，是个聋哑人。
你不给他打手语，他怎么能知道你说的什么话呀？前天你好端端的突然闹脾气，居然一声不吭跑来了这里，你知不知道这样做让我很下不来台呀？嗨，清晨，又见面了。上次你怎么突然离开了？我们还以为你出什么事儿了呢。啊，我不会打手语，清晨应该听不懂我说的话吧？也怪我，我明知道清晨听不懂，还没有提前向你学。没事，听不听得懂都没关系。明轩，我们去跳舞吧。刚刚的舞才只跳了一半呢。刚才我过来的时候，听到有人在议论清晨，他们说清晨听也听不懂，怎么跳舞啊？我知道你不想这样，你先在这好好休息，别乱跑。明轩，我们过去玩吧。我不喜欢这儿了，和他们沟通不来，太吵。可明明不喜欢热闹的是你呀，韩明轩，你说过的话你都忘了？哟，你在这儿呢。你想知道明轩是会救你，还是救我吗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清晨，清晨别怕，我来了。清晨，你没事吧？明轩他很在乎我。这就是安明轩未婚妻啊！据说啊是先天性聋哑，还是个孤女。唯一能拿得出手的，就是和安明轩相互扶持5年，现在也算是苦尽甘来了。你懂吗？这叫投资投得好，没想到还将他给赌对了。不过他是个残疾人啊，安明轩带出去怕丢脸呀。我跟你说啊，安明轩自己都当过几年残疾人，他肯定不怕丢脸的。安明轩，爱着这样的人，会让你抬不起头吗？你这几天到底是怎么了？知不知道为了你承受多少白眼和压力？你这几天到底是怎么了？你知不知道为了你承受多少白眼和压力？我真累了。要是你不是天生聋哑，不是孤女，该多好！怎么了，丽丽？你怎么哭了？我这就过来。这么晚了，你要去哪？公司突然出了点状况，早点休息。要是我真的听不见就好了。我走了。
个和你相配的人，好好爱，祝你幸福。京晨，外公，你不是先天性聋哑人吗？我不是。我的好外孙女儿啊，你真是受委屈了呀！外公这就接你回家了啊！走，回家。妈妈，是啊，京晨，谢家作为南城第一集团，才识无双，唯独缺乏是家人的亲情。幸好我找到了你啊！从此你就是我谢振廷心中的心肝宝贝儿啊！妈妈，我回来了。哎呀，清晨丫头，早啊！咱们家呀新盘下来了一个商圈，喏，拿着。约上朋友去里边挑一些自己喜欢的东西，把自己好好的捯饬捯饬。谢谢外公。那我先去了。好，好，好，去吧。你就跟着大小姐，顺便看一下这个新商场的情况。有什么特殊情况，你随时向我汇报。是。装聋作哑好累啊，不如趁今天和妍妍坦白。妍妍，我在这等你啊。温清晨，他还真是阴魂不散。我的表呢？我的表怎么突然不见了？女士，你别急，我帮你找找。等一下，我想起来了，刚才就是他经过我身边的时候，我的表就不见了。温清晨，怎么是你啊？这个假力又想干什么？清晨，我求你了，你把那块表还给我好不好？那是奶奶在世时留给我的生日礼物，是我唯一的念想，我求你了，你还给我吧。丽丽，怎么了？清晨，你怎么？明轩，你赶紧劝劝清晨吧。我知道他天生聋哑，赚钱辛苦，可是他也不能偷奶奶送给我的表啊。怎么回事？丽丽说的是真的吗？在你心里，我就是这种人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丽丽，这件事情肯定有什么误会。清晨他不是这样的人。明轩，我也不是说这块表就是他偷的，只是那个表对我来说真的很重要。刚才店里只有我们2个人，我怀疑他有错吗？刚刚确实除了这2位小姐，店里没有其他顾客。
晨，算我求你了，你把表还给我好不好？我求你了，你把表还给我！天哪，这不就是我们商场大老板才有资格持有的黑金卡？小姐，难道你是？清晨，你天生聋哑，找不到体面的工作，这张黑卡，难道是你偷来的？原来是个惯犯，我看八成就是这个女的偷了这位女生表。丽丽，我替清晨向你道歉，这个东西需要多少钱我补给你，咱们私下解决，可以吗？所以，安明轩是已经认定了我是小偷。明轩，你觉得我缺的是那点赔偿吗？我要的是奶奶给我的那块表。如果不及时找到的话，万一赃物被他转移了怎么办？清晨，你要不把东西交出来好不好？我没有拿他的表，你让我交什么？我们5年的感情，你对我连这点信任都没有吗？好，既然你说你没有拿，那我们就检查一下。凭什么？我说了没有就是没有，有本事你们就监控。不好意思，女士，由于您的黑金卡来历不明，要不你还是让我们搜一下吧。今天老板的总助要过来视察，你不配合的话，我们没法交代啊。对啊，清晨，如果你真的没有偷的话，为什么不愿意配合我们检查呢？对呀，身正不怕影子斜，没有偷就让人检查呗。连查都不敢让查，我看他就是心虚了。清晨，不要把事情闹大了。你要是觉得人多不好意思，我们去试衣间。不必了。安明轩，我能证明我的清白了吗？该不会是在里面吧？丽丽，够了！明轩，你为什么要凶我啊？我只是想拿回我奶奶的遗物，我有错吗？这姑娘说的对，我看好多女小偷都往胸口藏。清晨，要不我来帮你吧？不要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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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住手！不许动！让开！对不起，模特热，您来了。你们店可真是热闹。各位，这个监控视频记录了今天这场闹剧。这位女士离他还很远，哪来的盗窃一说？可她的黑金卡，在毫无证据的情况下，冤枉我们尊贵的顾客，你被开除了。原来是我搞错了，清晨，对不起啊，都是我太着急了。清晨，对不起，是我误会你了。你不用解释，我们已经分手了。这是个游戏，我没有钱。清晨，我怎么可能会做出对不起你的事儿？清晨，如果我知道你会生气的话，那我肯定不会玩这个游戏的。你在这儿察言察语什么呢？都知道人家有女朋友，还巴巴的往前凑，还在这儿装无辜。你家是卖茶叶的吗？你养的这么差。走。什么分手？我不同意。我累了，放过我吧。希望你能找到配得上我的妻子。要是你不是天生聋哑，不是孤女，该有多好！清晨，我没有背叛过你，我说过会娶你，就不会食言。
人呢，一辈子总会瞎几次眼睛。像我这种久经情场的老手，也栽了好几次跟头呢。这是……清晨，来，快坐。你们开始吧。好的，现在为你带来的4套礼服分别是金色星光鱼尾礼服、粉色高定礼服、简约白色衬衣连衣裙和 Fitted 的高定深 V 黑裙。挑一件自己最喜欢的，全部都买下。不用了，太多了。这就算得了什么呀？你们继续。现在为我展示的是今年的热门款灰姑娘水晶鞋、GL 高定水晶鞋，各自的2种色号。就那双吧。好。黑金12夹、紫水晶项链都是来自于 FD 的珍藏级古董。你们把这些都给我的宝贝孙女换上。明天外公的寿宴上，我要让全城的人都看到我的宝贝孙女有多么的漂亮。3条腿的蛤蟆不好找，2条腿的男人有的是啊！安明轩，这就是你期待的豪门太子模样吗？清晨，清晨，我就知道你舍不得离开我。啊？怎么是你？明轩，你怎么回事？这么狼狈？明天就是南城星月集团谢董事家的寿宴，你和我一起出席，争取拿下星月的合作。妈，如果我拿下这个合作，那请您同意我跟清晨。那个哑女只会拖安家的后腿，如果你能证明安家不受她的影响，可以聊聊。好。明轩，这可是南城星月集团谢董事长的寿宴，我好不容易弄到邀请函，一定要趁这个机会给谢老留下个好的印象。明轩，丽丽，你也来了？今天是谢老爷子的寿宴，谁不想长长见识？就是不知道人家会不会理我。不管怎样，好好努力吧。怀公，你可答应我了，等我数到1再睁眼。哎呀，小调皮，我还得去招待宾客呢。哎，外公，时间快到了，5、4、3、2、1，外公快看！外公，生日快乐！祝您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老头子，我活了这么大年龄，还是第一次有人。清晨，谢谢你啊！外公，说什么呢？应该是我谢谢你，谢谢你这么多年来没有放弃找我，这是我陪你过的第1个生日，以后还会有很多个。哇，好漂亮的烟花！明轩，你快看，这场烟花秀至少得100万起吧？谢家真是财大气粗啊！这算什么？谢家那么多产业，每年能创造不少财富，少说也得上100亿吧。你当首富，谢家是白叫的。对了，我听说谢董事长前几天找回来一个外孙女，长得比明星还漂亮，而且还是单身呢。今天也会来哦。那我可要抓住机会了，这要是娶到了，简直是上辈子修来的福气。儿子，待会儿见到了谢大小姐，一定要注意问好，万一她要看上你，那还愁什么合作？妈，你是不是忘了我们之间的交易了？
我有清晨就够了。真不知道那个哑女有什么好的，让你念念不忘。明轩，阿姨说的也是，我们现在确实需要和谢大小姐搞好关系。不管怎样，先把温清晨赶走再说。快看，谢董事长和谢大小姐出来了。咦，这不是谢董事长他们？不过那个女人是，她好美呀！京都还有这等美人，之前都没有见过。那大家闺秀气质绝了，我一个女的都爱。清晨，居然是这个哑巴，今天怎么这么漂亮？一个哑巴跑这里干什么？丢人现眼！你赶紧去管管他，别闹出什么笑话，影响我们安氏的形象。清晨，李轩，清晨应该是生气了。我们都是女孩子，好沟通。我去帮你圈圈。辛苦你了，丽丽。温星辰，你今天好漂亮啊！哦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忘了，你好像听不到。其实那天晚上，他根本没有想起我也没有想到你们两个人会真的分手。温星辰，你还真是一点自知之明都没有啊！像你这样的先天性龙女待在明仙身边，就是时时刻刻在提醒他最不堪的样子。温星辰，你这只野山鸡，真以为你嫁进安家就能变成凤凰？我劝你，你最好还是赶紧离开在我们面前，听到了吗？只要你答应我离开明轩，我就送你出国，给你这个残疾一个美好的下半生。好大的口气！放肆！好大的口气！放肆！你是谁？竟敢让我的人消失？我，贾氏集团千金，刚接手公司业务，任务呢是将贾氏做到今天 No.1。就是靠着星月注资活着的贾氏。哼，想让我的清晨丫头后半生衣食无忧，就是掏空了你们的贾家，也还不够。你谁啊你？哦，温清晨，你离开明轩之后这么饥不择食啊？他这一身的老人味儿，你受得了？放肆！你是嫌贾氏活得太长了吧？臭老头，你说什么呢？感谢各位贵宾来参加谢老先生的寿宴。接下来，让我们进入开场的第一项祝寿庆生环节。有没有知道分友的？这么漂亮的姑娘，唱歌一定很好听吧？是啊是啊，好期待呀！唱一个。好，下面有请他为我们带来精彩的演唱，掌声有请。我倒要看看你这个哑巴要怎么唱。也好，早点让明轩认清这个女人只会让他蒙羞。清晨，今天是谢董事长的寿宴，不要闹了，快给我下来！他要丢人，让他一个人去丢，就说他只会影响你的前程，让你早点跟他分手，你偏不听。
大胆的做自己吧。怎么可能？倾城的声音恢复了。倾城的声音恢复了。怎么了？刚刚找了很久都找不到你，我以为你不要我了。以后你不许再离开我的视线。千万别怕，我来了。现在晚了，你要去哪？公司突然出了点状况，让你先休息。你在最绝望的时候遇到的天使，倾城，幸好有你，安明轩永不分倾城。我们相爱了，我以为他会是我最后的归宿，直到他求于成功。要是你不是天生聋哑，不是孤女，该多好！这丫头到底经历了什么呀？清晨唱的太棒了，好，未来会更好的啊！温清晨，你什么时候恢复的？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温清晨，你这是……明轩，怪不得清晨不愿意跟你复合，原来清晨，他这年纪都能当你爷爷了吧？你怎么能这么不自爱呢？温清晨，本以为你只是身世差，没想到你还这么不知检点，赶紧离我们明轩远点。我们明轩将来可是要配谢大小姐的。哼，配谢大小姐，你儿子还远不够资格。你个老东西，管好你的小情人得了，插什么嘴？清晨，你说，你来这儿到底是干什么？你和这个老头到底是什么关系？给我松开！你现在知道妈的良苦用心了吧？这结婚呢要讲究个门当户对，老祖宗留下来的规矩啊，没有错。我奉劝你们几个注意你们说话的分寸，否则的话，别怪我不客气，叫人把你们给轰出去。你算什么东西啊？还让人把我们轰出去？真以为这是你的地盘啊？老东西，你别不知好歹，这可是谢董事长的寿宴，容不得你们这对不知廉耻的狗男女在这里放肆。谢董事长，宴会要开始了，请您上台致辞。谢董事长，即刻开始，我谢氏全面取消基于贾氏的一切投资，同时解除与安氏的一切合作。另外，在场的各位，如若有谁胆敢资助贾氏与安氏，将被我谢氏列入永不合作的名列。这贾家千金胡乱造谣，出言不逊，我李家解除和贾家的合约。这安家胆大妄为，不识真龙，我陈家取消和安家的合作。谢董事长，谢董事长，不要！一旦取消注资，我们贾氏集团就完了。谢董事长，滚开！谢了，我们安家好歹在京圈有一席之地，你不能因为一个女人就放弃与我们安家的合作呀！哼，一个女人，清晨可不是一般的女人。你们欺负她，就是同我谢氏作对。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把他们给我拖下去，省得在这碍眼。哼！放开我！
集团就毁在我手上了。清晨，别拍了！我让你们都别拍了！清晨，我求你了，诸位，一场闹剧不足挂齿，宴会继续。明轩，你干什么？你放开我！温清晨啊，温清晨，我还真是小看你了。我原本以为你只是闹闹情绪，没想到你是傍上了大腿啊。安明轩，做一个合格的前任有那么难吗？有病就去治，不要来打扰我。你放开我！你想做什么你？清晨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亲人，你以后不要纠缠他。我有的是办法。为什么你恢复了不早点告诉我？为什么你要离开我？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我本来就不是你？那个时候，我为了鼓励你，为了让你有信心活下去，我就让自己装成一个聋哑人，在你身边整整陪了你5年，整整5年。可是到后来，我才发现，我的真心变成了你最拿不出手的东西。你给我让开！清晨，走了，咱们上车。爷爷告诉你一个好消息啊！什么好消息？你的偶像 Alex 啊，已经来到了京都，怎么样？想去吗？Alex 可是世界排名第1的音乐家，他的票应该很难弄。我孙女想去哪儿还用得了要票啊？一会儿啊，我给他们打声招呼就好喽。还是外公对我最好。我本来就不是骗子！臭小子，都是你把温清晨这个灾星带来祸害我安家的。现在星月对安氏实施打压，我安家就要败在你手里了。啊，你放心，这件事情我会办好。明轩，我求你救救贾氏。星月集团一旦停止注册，贾氏就完了。好一个谢董事长，居然为了一个女……都怪温清晨那个贱！我们可以找谢大小姐帮忙。她外公被一个女人玩得团团转，我就不信她不管。你认识谢大小姐？听说国际巨星 Alex 最近要开一个个人独奏会，谢大小姐也会来参加。或许我们可以去碰碰运气。但 Alex 的演出票向来一票难求，即使动用我安家所有资源，也未必能买了。我有个朋友是 Alex 的助理，他可以帮我们。借过一下。不好意思，今天 Alex 举办个人独奏会，没有入场券，不得进入。那我们当然有了。请进，谢谢。这次多亏了贾小姐，我们安家就需要贾小姐这样的贤内助，而不是那位毫无用处的哑女。安嬷嬷，这些都是我应该做的。这位小姐，请出示入场券。外公不是说直接进吗？温清晨，你不都成为谢老夫人了吗？怎么连 Alex 个人舞会的入场券都要不到？看来你对谢董事长也没有那么重要啊！需要我帮你预定一张吗？一个电话的事。你也太小瞧人了。
自甘堕落，不用管他。温清晨，做人呢要有自知之明，这可不是你该来的地方。没有入场券，请赶紧离开。不好意思，我没有入场券，但我没入场券就滚一边去，我们都等着排队呢。这可是 Alex 的舞会，一般人都进不了，你还想白嫖，真是不要脸。不好意思。他不需要入场券。温小姐，抱歉，我来晚了。他的确没有入场券，因为温小姐是我亲自邀请的。你们还有什么要问的？问我。Alex， 不敢。小姐，我们确实不了解情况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别影响您参加舞会的心情。没事。这女的居然跟 Alex 认识啊？岂止认识，你看 Alex 维护她那样子，女朋友吧？他到底是何方神圣啊？温清晨被安明轩睡了5年，刚被甩就勾搭上了 Alex， 怎么可能？他哪里配？你早该知道他的真面目了吧？没事吧？没事 ，Alex， 谢谢你帮我解围。不，是我没有提前安排好。Alex 你好，听说今天这场宴会有谢家大小姐参加，您能否帮我引荐一下？我就是一破跳舞的，哪有资格引荐你们？想认识谢家大小姐，就进去碰碰运气。你 ，Alex， 您的身份何等尊贵，怎么会没有资格呢？一定是温清晨在使唤。清晨，我们走吧。真是走到哪儿都晦气啊！我也这么觉得。你有什么资格这么说？温清晨，你以为别人不知道你的真面目，你就可以抹掉过去重新开始了？我告诉你，你永远都只是一个不入流的下三滥，无论怎样，都抹不掉你身上的穷酸臭味。贾小姐，以前我不跟你计较，你就该谢天谢地了。我警告你，别再凑上来找我。你说什么？你敢警告我？我是贾家的大小姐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温清晨，你离开谢振廷那个死老头子，你屁都不是。贾家大小姐离开了谢氏的注资，安氏和贾氏一定过得很不自在吧？温清晨，你别得意的太早了，你怕是忘了你以前多不要脸吧？为了待在明轩身边，故意装成一个哑巴，到头来不还是被嫌弃啊？温清晨，你怕是不知道吧？明轩为了来找我，不知道给你搪塞了多少理由，在他心中，我才是最佳的太太人选。贾小姐，以前我不是不要脸，而是眼瞎。你要再敢提以前，我可就真要开始吵架。你以为我会怕你吧？有本事你就……这是你自找的。温清晨，你居然敢泼我！不是要找谢家大小姐吗？正主醉在你眼前，怎么认不出来？你说你是谢家大小姐？你疯了吧？谢家大小姐是何等尊贵，就你一个乡巴佬，配？信不信随你。我现在好了，请你让。我警告过你，要是再敢来惹我，就该付出相应的代价。清晨，清晨，安总有事儿。清晨，明轩，你怎么这么狼狈啊？我知道清晨和谢董事长关系好，想着他肯定认识谢大小姐，想让他帮忙引荐一下的。可结果
就是这样了。清晨，安总不必着急教育，是他自讨苦吃。行了，赶紧收拾收拾，别让人看笑话。感谢大家在百忙之中来参加我的个人舞会，当然还要感谢我们的主办方代表谢家大小姐的出席。不知是否有幸能邀请这位美丽的小姐跳一支舞？人家正主马上就要出来了，看来先让谢丽奇怪，这个背影怎么这么像温清晨啊？我的天啊！谢家千金不仅身世好，还那么会跳舞，和 Alex 真是天生的一对啊 ！Alex 来京都不会就是因为谢大小姐吧？真是托了谢大小姐的福。他们虽然举止亲密，可是精湛的舞姿让你又感觉不到任何色欲，完全就是高级的艺术氛围，简直太绝了！这个人给我感觉怎么那么像温清晨？这些东西就知道想内幕。清晨听也听不懂，怎么跳舞啊？下面请谢家大小姐谢礼致辞。哦，原来就是他呀！怪不得之前 Alex 替他解围呢，原来他就是谢家千金啊！我当时就觉得他气质不凡，现在看来确实是我有眼无珠了。谢家本就是主办方，他来肯定不需要入场券。糟了，如果温清晨真是谢家大小姐，那我们岂不是完了？难道温清晨真的是谢家大小姐？清晨，你竟然是谢家大小姐，你究竟还骗了我什么？韩明轩，你干什么？你弄疼我了！这位先生，我想你是误会，温小姐是我亲自邀请，不是什么谢家千金。我就说嘛，温清晨怎么可能是谢家大小姐？老长，韩明轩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们已经分手了。温清晨。我现在还有点事情要处理，你先过去吧。我知道你喜欢贾琏那样身世好、能给你长脸的女人，但我不是。现在我们已经分手了，就请各自安好。各自安好？我看你是自甘堕落，怎么有了第一个还要第二个？你是老少通吃。一点羞耻心都没有是吧？你什么意思？刚才那个 Alex， 你不是跟他有一腿吗？不然他凭什么帮你？韩明轩，我温清晨在你心里就那么不堪吗？韩明轩，我温清晨在你心里就那么不堪吗？
你给我听好了，我不需要向任何人证明我的清白，尤其是你。希望你以后不要来打扰我的生活。难道真的是我看错了？清晨，快坐。我的乖孙女啊，脸色怎么这么难看呢？是不是谁欺负你了？外公，你不用担心。Alex 给我都说了，那个混账小子他也在，我是真不知道啊。否则的话，我说什么也不可能让你来的呀。不过温小姐为什么不直接亮明身份啊？这样一来，谁敢惹你啊？我之所以不坦白我的身份，是因为安家要是知道了，肯定会揪着不放。我不想打破现在平静的生活。原来如此。明轩，安嬷嬷，这次没能见到谢大小姐，可真是可惜啊。不急，谢家每年都会在这个时候举办一场慈善拍卖会。谢大小姐作为谢家唯一的继承人，一定会出席的。到时候你们想办法讨得谢大小姐的欢心。安嬷嬷，我们一定会的。不过，我还真是羡慕清晨，刚和明轩分手，就有谢董事长和 Alex 这样的男人为之倾倒，我还真是自愧不如。哼，那个孤女一看就不是个省油的灯，你们都离她远点，免得沾上了晦气。行了，别再提她了，让我一个人静静吧。嘿，傻丫头，怎么了？这是还是这么不开心呐？啊？我只是想不明白，为什么在一起这么久，他却这么不了解我。算了，反正以后跟他也不会有什么联系。你能走出来就很好嘛。啊，像他那种混账小子，不值得你去为他伤心啊。哦，对了。今晚呢是谢家1年1度的慈善拍卖会，你好好的打扮打扮，今晚呢同我一起出席啊！可是谢家的慈善拍卖会声势浩大，我怕给您丢脸。哎呀，傻丫头，你怕什么？等你日后当上了星月集团的总裁，这样的机会少不了。正好啊，今天晚上借此机会，你也好好的熟悉熟悉啊！啊，总裁。可我没学过，能行？有外公在，你什么都不用怕啊！好，既然外公这么说了，那我定不会辜负您的期望。好。让一让，切过一下。哇！真不愧是首富谢家准备的拍卖会，这也太豪华了吧！这次的会议非常重要，是我们唯一能见到谢家大小姐的机会，千万不要搞砸了。放心吧，明轩，我心里有数。穿这么漂亮，我想死你了！妍妍，你抱太紧了，抱歉，没弄疼你吧？没有。等等，你咋突然开口说话了？妍妍，我应该早点跟你说的，我其实……原来你都是因为那个死渣男才装聋哑人的。这死渣男，我们青城这么好，他都不懂得珍惜。不过没关系，一切都过去了。咱们今天好好庆祝庆祝，庆祝你认清渣男，脱离苦海。这位小姐，可以交一个朋友吗？不好意思。哎，明轩，那不是清晨吗？清晨。
清晨，这境外集团公子条件不错，考虑一下。妍妍，你要再这样说，我可就真生气。我接个电话。喝一个吧。看来清晨在离开你之后，好像很受欢迎啊。清晨，我还以为是我误会了你，难道你就这么不甘寂寞吗？明轩，你果然还是对他念念不忘。清晨，你怎么也在这儿啊？今天穿的倒是人模狗样的嘛，不过依旧掩盖不了你身上的酸臭。喂，你别走啊！你说你也真是的，怎么这么不在？都已经有了谢董事长和 Alex， 还跑到这里来勾搭其他男人啊？你们先聊啊，我还有事儿。你在说什么？我说什么你听不懂啊？那你就好好看看。喂，大家都来看看呀！这个女人年纪轻轻的就知道靠手段上位，就连南城首富谢董事长都拜到了她的石榴裙下。啊，这个女人原来是个不择手段的贱货啊！表面上看起来光鲜亮丽，背地里却如此水性杨花。虽说那谢董事长身价无人能比，但毕竟是个老头了，谁知道他那方面还行不行呢？贾丽，造谣仅凭一张嘴就够，但你知道这么做的后果是什么？贾丽，造谣仅凭一张嘴就够，但你知道这么做的后果是什么？清晨，我知道你不想让大家知道你的那些私生活很混乱，可我这也是为了你好啊，我一个人劝不住，所以只好请大家帮忙喽。哦，喏，如果你缺钱的话，我可以给你，以后千万不要因为钱作践自己了。给我拿开！看看这位小姐多心善呀，赶紧把钱拿了走吧。就是，我们可不要跟水性杨花的人待在一起。你们别太过分！你玩不过我的。丽丽，你没事吧？明轩，我刚才只是想劝诫一下清晨，让他不要染到外面那些不干不净的脏病，可是他好像并不领情。温清晨，闹够了没有？这么多人看着，赶紧给丽丽道歉，别让他们再看笑话了。我看闹笑话的是你吧，安明轩，你有什么资格管？明轩，我没事儿，你还是不要为难他了。温清晨，让你道一次歉，这就成了。看看人家贾小姐多么善解人意呀！就是呀，还不赶紧给人道歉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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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我道，但我希望你和你的丽丽永远滚出我的视线，不要再来打扰。对不起。混账！你们好大的胆子，竟敢造谣清晨丫头！温清晨乃我谢之庭唯一的继承人，今天是哪位在这里造谣生事呢？什么？唯一的继承人？难道她是谢家刚找到的外孙女？是不是我们误会她了？谢家的外孙女？我的清晨丫头啊，真是让你受委屈了啊！果然，你的救兵还是来了。我上次已经警告过你们了，没想到你们还变本加厉。好，很好啊，哼，那就甭怪我不客气了。来人，把他们给我都拖下去，把他们的氏族从南城统统除名。等等，慈善拍卖会马上就要开始，不用为了我误了时辰。他们对你，谢家的慈善事业还需要这些人的帮衬，我自有分寸。好吧，听你的，你们都听好了，这一次
饶过了你们，绝不允许有下次。我再有下次的话，你们甭想在南朝混下去了。天雷呐，我还有个会议要召开，这里就交给你了啊。哦，对了，天雷呐，这副手镯你还记得吗？这是妈妈的镯子，小时候家里条件艰苦，妈妈就把它卖了。这是你外婆当年传给你妈妈的。你妈妈跟着你爸远赴他乡，也没有留下点什么，幸好有人将它又卖回了咱们家的拍卖行。现在你保管好它吧。我会的。哟，某些人还真是爱慕虚荣啊！一块小小的镯子就把你拿捏了，一块小小的镯子就把你拿捏了。贾小姐，你可别乱说话了。谢董事长明显对这位小姐不一般，8成呀，她就是谢大小姐。你胡说什么呢？他之前可是亲口承认过，她根本不是谢家的大小姐，她就是谢董事长的情妇。倒也是，要真是谢大小姐，为何不大大方方承认呢？温清晨，这就是你陪睡的理由。你想要的，我给你了。明轩，你没事吧？温清晨，你疯了！是他口无遮拦，你不要以为谢董事长护着你就可以为所欲为。我告诉你，如果我把这些事情一五一十的全部告诉谢大小姐，我看你怎么办。好啊，那你大可以去告，我等着。算了，丽丽，现在最重要的是找到谢家大小姐。喂，妈，我还是没能拉近与谢家的关系，对不起啊。肯定就是温清晨那个贱丫头，在谢董事长面前吹了耳边风。罢了，过几日就是我的生日宴，你把地址定在谢家旗下的新丽酒店，届时我会亲自邀请谢家出席。安总太帅了吧，不愧是人间理想啊，难怪这贾家千金啊对他如此痴迷。什么？就那个快破产的贾家？算了吧，安总出事后他就再也没有出现过，现在安总回来了，他也屁颠颠跟回来，真是恶心死了。奇怪，我的位置呢？贾小姐，别找了，你的位置在后面呢。什么？凭什么？你家都快破产了，坐后面不是很正常吗？一定又是温清晨在搞鬼，一定又是温清晨在搞鬼。明轩，我从来没有坐过后排，要不你和主办方说一下，通融呗。可是这场宴会的主办方是谢家，要不你去将就一下？我不。哎，行了，丽丽，一个做不了的你，大家都看着呢，赶紧回去做。不是。谢董事长怎么到现在都没出现？不会不来了吧？你不知道吗？谢董事长刚刚是来了，可是又走了。他好像让温小姐带他出席了。温清晨，你替他出席，不就等于昭告天下你是他的人吗？你去哪了？怎么这么晚才来？我去谈了个恋爱。欢迎诸位来到本次慈善拍卖会。接下来是我们的第一件拍品，来自宋代的一件顶级文物——写意山水画，起拍价100万。这个好，刚好阿姨要过生日了，拍下来送给她，增加一下好印象。复制品，这个真迹还在妈的书房里挂着。150万，200万，300万，400万，500万，500万。清晨，你哪来这么多钱啊？晚点跟你解释。但这也只是个复制品，你干嘛拍这个？
做慈善嘛，能帮怎么？跟我抢600万、 700万、 800万、 900万、 1000万。这才第一个拍品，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他脑子坏掉了吧？既然他喜欢，那我就不拍了。 1000万1次，1000万2次，1000万3次，1000万，成交！恭喜贾氏集团贾小姐喜提名画。跟我争，不论是拍品还是男人，都赢不过。奇怪，这贾小姐不是快破产了吗？怎么还这么有钱啊？不管她有没有钱啊，反正她脑子有问题，这画就不值这个价。她太傻了。温清晨，你敢故意把价格提高来耍我？看来得找机会给你点颜色瞧瞧。下面这件拍品意义非凡，元青花双鱼戏水，底价3000万，现在开始竞拍。这件不错，稀世珍品，最近惹怒母亲不少，送的正合适。清晨，这件好，拍这个。我也觉得，外公应该喜欢。6000万。6000万，这谢家的钱你用的倒是顺手。 7000万，7500万，8000万。温清晨，谢董事长对你还真是大方。安明轩，你是故意跟我作对的吧？8000万第一次，8000万第二次，8000万1亿。恭喜本件藏品被星月集团所得。 我先去下洗手间。好。温清晨，你怎么在这？亏我之前还以为我误会了你，没想到你这么不知廉耻，为了钱连自己身体都能出卖啊！明轩，你放开我，你没有时间跟你浪费。说，你跟谢董事长是不是早就在一起了？ 分开是不是也是为了他？这个问题我已经回答了800遍了，你还是不明白。我们分开跟任何人都没有关系，只是因为不爱了。我不信，曾经的我们多么的好，怎么可能说不爱就不爱了？我不信。你非要我把话说得那么明白吗？安明轩，明明是你自己觉得我配不上你，既然你这么纠结。 那我何必不成全？安明轩，你走吧，到此结束。明轩，你何曾为了我而如此试探？ 那我就算把它砸了，又能怎么样？贾丽。 对不起嘛，
是我没保护好你的镯子。贾丽，你为了污蔑我，可真是无所不用其极，那就别怪我反击了。帮我调查一下贾丽。明轩，救救我！明轩，救救我！怎么弄成这样？刚才我在厕所碰到了清晨，我本来主动跟他打招呼，却一不小心摔碎了他的镯子。可是他无论怎么样都不愿意原谅我，于是温京晨，是你做的吗？肯定有什么误会。清晨他不会这么做，也不屑于这么做。不是他干的还能有谁？我总不能拿刀自己割自己吧？明轩，你知道的，我最怕疼。温京晨，我问是你做的吗？是我做的。你想报仇吗？我再问你一次，是你做的吗？明轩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他都已经承认了，你为什么还要反复认证呢？温京晨，给丽丽道歉。你敢打我？你居然敢打我！打你是因为你欠抽，这一巴掌是替我天上的母亲打，因为你摔的是她的镯子，你有什么就冲我来，摔她的东西，算什么能耐？你胡说！大家分明都看到了，那枚镯子就是你的情妇谢董事长送给你的，你还有什么好狡辩的？都给我听好了，我温清晨从今往后与贾丽势不两立，若有失言，如同此镯。清晨，你的手流血了。不碍事，帮我包起来。我送你去医院。等等，温京晨，你是不是忘了，你还没给丽丽道歉呢？不是这个姐姐干的。不是她，不是她，哪来的野小孩？当时洗手间只有我们2个人，不是她干的还能有谁？哥哥，真的不是这个美女姐姐干的。你为什么这么说呀？当时我也在洗手间里，我看到了。我看到她和美女姐姐吵架，姐姐想走，她不让姐姐走，还把姐姐的镯子硬扯下来，然后镯子被摔碎，她就大喊大叫的跑了出去。但美女姐姐真的没有碰这个姐姐，我看得很清楚。明轩，她就是一个小孩子，说不定看错了呢。看错了，人家小妹妹条理清晰，讲得很明确。她根本就没伤你，对吧？所以一直都是你在污蔑她。不是我。明轩，我有话问你。我现在身体不太舒服，有什么话还是等我好了再说吧。有些话我今天必须问清楚。明轩，你这是在怀疑是我栽赃陷害温清晨？我们都认识这么久了，你还不了解我吗？小孩不会撒谎，他说温清晨根本就没有碰过。我没有，不是我。你一个千金，竟然干出这种事，真让我失望。明轩，明轩，清晨，都是你这个贱人害的，都是你害的！认识了这么久的人，我都未曾看清，难道这
真的是我错了吗？也许身份不是一切，别人的看法也没有那么重要。可清晨，你跟谢董事长的关系……您好，您所拨打的号码是空号，请。清晨，你就这么不想跟我联系吗？怎么了，渣男？有事吗？舒小姐，清晨吧，我对他有话说。不好意思，清晨现在没空。那他什么时候会有空？对你，他什么时候都没空。舒小姐，我求你了。你这个人怎么变来变去的？现在会哭着找清晨了？我告诉你啊，没门儿！清晨不在我这儿，有本事自己找去。温清晨，我还就不信我找不到你了。不愧是总裁办公室的椅子，和别的就是不一样。清晨啊，只要你喜欢，回头我让人多给你备几张啊。不用，一张就够。好，那今后啊，这星月集团就要慢慢的转交到你的手里了。外公，你放心吧。关于星月集团周年庆的事儿，我已经在准备了，争取不让外公失望。嗯，好啊。哎，安总，没有预约，您不能见你。谢董事长，之前鄙人有眼不识泰山，冒犯了您，想亲自来赔礼道歉，并且价母几日后将举行生日宴，诚邀您能来参加。是安明轩。小伙子，我这边正忙着呢，没时间，你回去吧。文清晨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是星月集团的总裁？你是星月集团的总裁？我还不知道，安总有喜欢擅闯别人办公室的习惯。回答我，别转移话题。小伙子，我家丫头已经同你分手了。至于她在哪里和是不是星月集团的总裁，跟你半毛钱的关系都没有。温清晨啊，温清晨，现在你开始接手星月集团，以后你是不是要接手谢家的一切了？我现在没心情跟你吵架。谢董事长，家母将于几日后在星月酒店举行生日宴，这是邀请函，诚邀您能来参加。至于能不能去，那得看清晨的意思。文清晨，这件事有关星月与我们安氏的合作，恳请你们能来参加。知道了，东西放下，你出去吧。我还有一个问题，为什么把我拉黑了？这不是一个合格的情人应该做的吗？哎呀，人家把生日宴都开到咱们家酒店里来了，看来呀，人家是真心想邀请咱们过去啊。我看了安氏近几年的发展，还是很不错的。去会会他们，又何尝不可呢？嗯，好，很有你外公我当年的风范呐。啊，既然过去，那就把双鱼戏水、青花瓷也一并带过去啊。那可是我为您准备的。哎呀，以后你为外公准备的机会多着呢。你不是说安家也喜欢吗？哎，带过去让他们也开开眼啊。丽丽，今天可真好看，这一身出来秒杀全场。丽丽，今天打算送你炫耀个什么呀？我啊，准备的可是一个宋代的宝贝，花了上千万呢。一会儿你们就知道了。咱们明轩真是幸福啊！前有温庆辰这个小哑巴深情相待，后有咱们丽丽这么上心，简直羡慕嫉妒恨呢。
么身份出现在这里的？没想到这温清晨变化这么大，她以前就是纯真小女孩，现在整个人一副生人勿扰的状态。哎，知人知面不知心啊！谁知道他之前的模样是不是装出来的？不然也不会刚离开明轩就跑去当主上情人。完了，明轩，你来啦！温清晨是我邀请过来的。啊？可是你不是和他分手了吗？他现在是星月集团的总裁。我靠，真的假的？这谢老爷子真是精虫上脑啊！自己打拼了一辈子，到头来把鲜血交给自己的情妇打脸。温清晨凭什么呀？真是老糊涂了。谢家的事儿咱们就别说三道四了。我妈快来了，咱们都放尊重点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参加比尼的生日宴，希望大家能玩得开心，玩得舒畅。这谢董事长怎么还没来？你确定是邀请他了吗？亲自把信送到他手上的，要不我再去催一催。罢了，他想来自然会来，我们去催也不像话。妈，今天是您的大日子，要不咱们先看个礼物？也好。阿姨，这是我送给您的礼物。啊？什么礼物？我知道你喜欢收藏古画，所以特意从拍卖会上拍下了宋代真迹来跟你合手。宋代真迹有点意思啊。哦，有心了。这确定是宋代真迹？莫不是仿的吧？怎么可能？这可是我花1000万从谢家的慈善会拍来的，怎么可能是赝品？1000万，这幅画最多值100万，而且谢家慈善拍卖会不可能有赝品，你这分明就是拙劣的仿品。怎么可能啊？温清晨，你来说，当时你是不是也想拍下这幅画？若真的是仿品的话，你又怎么可能会想跟我争？哦，我知道了，是你们2个人联合起来一起搞我，想让我当众出丑。温清晨，一定是你诱导我，不然我怎么可能花1000万拍下这个仿品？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讲。我和这位小姐可不是一伙，而且你这幅画明眼人都能看出来是仿，自己不识货就别冤枉好人。你胡说，我才没有不识货。就算不是你们2个人联合起来，那肯定也是温清晨诱导我，要不然的话，我怎么可能花1000万买下这个破烂？你们不信我的话，总不可能不信明轩的吧？诱导？你在说什么？我什么时候诱导过你？如果你真的想要这幅画，为什么最后不跟我争了？我看你根本不是想要这幅画，你就是故意坑我的。我在慈善拍卖会上确实出价了不假，但我只是一心想为慈善事业做贡献，绝无二心。可我看你这么喜欢这幅画，所以我就放弃了竞拍。贾小姐，我不知道我哪里做错了，你要说这种话。如果你实在过意不去，那我可以出钱把这幅画买下来当补偿你觉得呢？那我可以出钱把这幅画买下来当补偿你，可以吗？不是，我说什么呢？温清晨，这幅画你平常深居简出的，不经常去这种场所，不懂也很正常。妈，我相信丽丽的本意还是好的。丽丽，这件事情算了。温小姐，那我请问你又给安伯母带来什么礼物啊？该不会空手来的吧？当然不会，我也有礼物要送给阿姨。温小姐，好心提醒你一句啊，如果礼物实在拿不出手，干脆就别送，免得丢人。这份礼物，阿姨你一定会喜欢。拿过来。我这次来是代表谢董事长来的，这是谢董事长送您的礼物。还真是好货。既然如此，那安某就多谢了。你和谢董事长关系不一般，想必谢你也是可以的。我和谢董事长是什么关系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星月集团现在的总裁。你谢我自然是应该的。什么？你现在变成星月集团的总裁了？哎呀，真是没想到，庆城你这么有本事，我看谢家很快就成你的了。那这份礼物安某就收下了，感谢温总和谢董事长，还望温总以后多多考虑和安氏的合作，实现共赢。你放心，在工作上我自然是严谨的，我不会和人品有问题的人合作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阿姨，
他这话，明眼人懂的都懂。他的意思是说，人家现在地位高，我们这些人都比不上。你说是吧，清晨？哎呀，真是不好意思啊。清晨，你没事吧？你们少在这给我惺惺作态，记住你今天的所作所为。喂，威爷，帮我处理一个人，条件你出。时间、地点。新月酒店走廊，就现在。温清晨，既然你不肯自己消失，那就让我再帮你一把。对不起，大小姐，我们来晚了。果然是你，认识我。我不仅认识你，我还知道是谁派你来。宋雨薇，没错吧？调查从什么时候开始的？从贾丽打碎我妈遗物那一刻开始，我就已经发现你和她有染。不过那些事情不足以让她身败名裂。没想到她自己这么快就送上门了。你们之间的恩怨我不掺和，我只负责收钱办事儿。正是因为有了你的出现，才让我和他之间有了了解。如果你想要活命，就必须得帮我，当然会有报酬，会有报酬。报酬？怎么，不信我很有钱吗？不然这些人为什么这么会听我的话？因为我是首富谢家唯一的继承人。这样，我拿，你说，你只需要陈述我受重伤了，已经被你带走就行。记住，别耍花样，否则后果自负。温清晨处理的怎么样了？如你所言，他已经重伤，被我带走了。哼，这样最好，死了反倒便宜他了，没留下什么痕迹吧？放心，很干净。那就好，500万我稍后打给你。至于温清晨，找你了。演得不错，不过你还需要配合我办一件事儿。事成之后，这2000万就是你的。你去跟酒店负责人说，安氏的生日宴和新月集团的周年庆撞在一起，为表歉意，新月集团愿意给他们赔偿，并且邀请他们留下来继续参加周年庆。是，贾丽，是你先不仁，就别怪我不义。大家安静一下啊！刚刚接到通知，星月集团周年庆和安氏寿宴发生了时间冲突。星月集团为了周年庆能顺利的进行下去，决定高价赔偿安氏，并且诚信的邀请在座的各位一同继续参加稍后的周年庆。大家意下如何？那好啊，我同意。妈，你怎么能同意呢？这也太欺负人了吧！懂不懂先来后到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我为何要在谢家酒楼举办生日宴？不就是为了要巴结谢家吗？往年谢家周年庆从未对外公开过，各地商业大佬挤破头都想进来。确实啊，谢家的周年庆要是和安伯母的生日宴同时举行，那谢董事长一定会出席，这正如了你们安家的愿。那这么说的话，我们能参加新月集团的周年庆，都是托了安伯母的福啊。谢家愿意让我们参加周年庆，这是对安氏的认可。要不是之前因为温清晨这个扫把星发生了那么多意外，导致谢氏对安氏的不满，安氏的发展应该会更快。来了，新月集团的主题周年庆。欢迎各位来到新月集团周年庆的现场。这贱人不是被宋薇带走了吗？怎么还毫发无损地站在这里啊？哎，那不是打脸贾家千金的那个女人吗？好美啊！是啊，
不过他到底是谢家哪号人物啊？谢董事长好像很重视他呀。哎，你们大家看，这温大小姐是不是有一副谢家当家主母的姿态啊？难怪他要和明轩分手呢，跑到谢家去。等谢董事长长眠了，他自己还有大把的时光，到时候谢家的一切不就都是他一个人的了？行了，今天是新月的宴会，谢董事长是一定会参加的。咱们要是再惹怒谢董事长，谁都没有好下场。怕什么？说不定这谢董事长巴不得别人知道他有个情妇呢，显得他老当益壮。温大小姐，哦不，现在应该叫您温总。你说这谢董事长还真是够宠人的，这么大的周年庆活动都交由你来主持，可见温总手段不一般啊！听这话，他好像是谢董事长的情妇啊！这么重要的场合，谢家竟然派个情妇来主持，这不是羞辱我们吗？但是看她的气质，不像是那种为了钱就出去卖的女人。倒是贾家千金，说话没大没小。你，实话告诉你吧，这个女人就是一个天生孤女，从小无父无母，缺乏教育，年纪轻轻的就懂得靠手段上位，真是令人唏嘘。张口闭口就情妇的，我的身份可是你们随意编造的。今天我是以新月集团董事长的身份在此举办周年庆，若是各位有什么异议，可以现在立刻离开。新月集团将会重新考虑和各位的合作。温清晨，你的总裁身份无任何考察期空降而来，谁知道是不是谢董事长为了偏宠你，把自己的全部身家都送给你？你还真以为是自己靠实力得来的？我建议大家应该联合起来抵制这个情妇，抵制谢家。抵制情妇！抵制情妇！抵制！来人啊，还不快点把这个情妇抓起来！住手！看谁敢在这里闹事！清晨，刚才就是你们对我外孙女出言不逊的吗？这怎么可能？她一个贱人，怎么突然变成谢家千金大小姐了？与我在一起5年，每日细心照顾我的女孩，怎么可能是谢家千金？跟我在一起5年，你为什么要向我隐瞒身份？我并非是要刻意隐瞒，我确实是孤女身份没错，但是外公这些年一直没有放弃找我，在我最无助的时候给了我一个温暖的家。不过我后来决定隐瞒身份，只是不想惹起不必要的麻烦，也是为了跟你好聚好散。温清晨，就算你是谢家的千金大小姐又怎样？你能抹去你对明轩的那些伤害吗？你曾经让他在那么多人面前都抬不起头。闭嘴！我再警告你一次，不要把我的修养当做你蹬鼻子上脸的借口，否则我会让你重新认识一下宋薇。怎么了？难不成宋薇是你什么人吗？怎么吓成这样？我不知道宋薇这个名字，我没有听过。你少在这胡言乱语。依我看，欺骗安明轩感情的是你才对。怎么回事？停电了，还是电子屏坏了？天哪，这是什么呀？我看这电子屏上的照片，怎么这么像贾家的千金呢？好像是。贾小姐平时斯斯文文的，居然还有这副面孔。这是谁 P 的照片？快点给我关掉，把屏幕关掉！文烨，干嘛关掉？丽丽难道不喜欢吗？你居然敢背叛我！贾丽，你一边和我激情似火，一边又对安明轩一片痴心，你可真假呀！你是哪儿来的流氓？你少在这造谣诽谤我！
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是贾氏的千金大小姐。贾氏千金，别以为我不知道贾氏即将完账。你答应我的钱呢？我的账户上为什么没有？你骗我啊！我快来人啊！李轩，救救我！你放开我！明轩，你帮帮我！不知道是从哪来的野男人，他污蔑我的清白。明轩，污蔑你清白？咱们两个来来回回多少次，数得过来吗你？污蔑我，诽谤我，你信不信我告你报警抓你？告啊！你去告啊！你把我告了，我就把另一件事抖出来，咱们来个鱼死网破。小丽，没想到你单纯的外表下，竟然是这副样子。不是，明轩，你别信，他不是这样的，明轩。别赖我没想到你是把利剑。曾经我为了你伤害了多少次星辰？贾丽松威是吗？你们要干什么？以你买凶杀人罪正式逮捕你，你有权保持沉默，但你所说的都将作为呈堂证供。什么？买凶杀人？你们杀的是谁？他买凶杀我。明轩，你快帮丽丽说句好话吧！大家这么多年的朋友，你不会真的看着丽丽进去吧？你们刚才没听到吗？他现在都敢买凶杀人了，这样恶毒的女人，简直就是罪不可恕。想不到这个贾丽这么恶毒，之前送假话明明是叫千金就算了，现在还动了杀人的念头。就是啊，这些人看着人前人模狗样的，背地里不知道做什么坏事。我看他的几个兄弟也都不是什么善茬。诸位，今日是我外孙女温新辰首次主理星月集团的事务，没想到遇到了这样一场是非。万事开头难呐，正好今天我也借机宣布，我的外孙女温清晨明日起正式担任我星月集团的董事长。外公，清晨呐，我谢家的孩子啊，最是能干。星月集团交给你之后，外公就可以谢家归田喽。外公放心，我一定会把星月集团照顾好的。现在，请各位稍作休息，星月集团周年庆即将开始。清晨，我说过，我不需要你过来疼我。清晨，如果你早一点告诉我你是谢老爷子的孙女，或许我们……或许什么？安总现在是知道了我的身份，追悔莫及。我一直都想追回你，不是因为你的身份。安明轩，你知不知道我当初为了维护你的尊严，将一个谎言持续了5年，可最后换来的是什么？是你的嫌弃和退缩。你从来就没有把我放在一个对等的位置上，你敢承认吗？清晨，如果我说我想从头来过，当走这些事情都没有发生过，我们重新认识，我是安明轩，也只是安明轩，而你是那个善良果敢的温清晨，我们重新在一起，可以吗？而我呢？
我只能感恩戴德，满心满眼都是你，可凭什么？我不是非你不嫁，我们之间是平等。清晨，我知道我错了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？不可能了，我不会再和好。